来到 Miki 的频道，台湾男子跟台湾面线的频道。大家好，你猜到我是谁了吗？今天又要帮懒鬼 Miki 介绍的是在台北的三道街手工鹅子面线，它的网络评价非常好。Miki 信守诺言，上次台北观察日记没吃到的店，今天来品尝啦。在这里点了综合面线，它是中等勾芡，柴鱼汤头，咸度适中，鹅仔骨粉。 鲜度普通，鱿鱼很大块，有嚼劲。上面写着小卷，小卷有这么大块吗？这种鱿鱼的口感很好，但里面的海味没有其他店小的透抽那么鲜明。据说这是同一个物种啦、啊。重要的大肠的部分，里面有些许醋味，中等卤制，中等嚼劲。旁边还有调味的辣油，Miki 一闻觉得喜欢，蒜蓉可以自由添加，感觉非常棒。 而且很浓哦。结果 Miki 一开心，不小心加太多啦。整体而言，是路过可一吃的店面。好的，以上节目就到此结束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我们下次见。下面又进入了杂谈的时间。今天 Miki 想分享读书心得。今天要讲的书是《焦虑，请慢用》，它有点厚黑学的氛围，看完的确有学到一点东西，感觉蛮棒的。作者是陈侯勋。 谈判大叔书中开篇就提到，你可以失败，你可以拒绝，你可以离开，这几句话真的就像普拿藤一样，马上化解了 Miki 的焦虑啊！不只是在谈判上面，在生活上也是。书中提到，情绪经常会战胜理智，这是演化使然。作者重复提到，焦虑感有焦虑的猴子比较能活下去，太知足的反而不行。 其实我们都被自己的情绪跟焦虑牵着鼻子走。然而大脑经常会合理化自己的情绪，伪装成理智。你觉得你自己很理性，其实也不尽然啊。在谈判中，作者说要说服他人的关键点在于说服情绪，而不是理智。说道理不一定有人想听。反过来讲，Miki 觉得要说服自己也得用一样的方法。回到谈判的话题上。 谈判中，要诱导对方说出自己的焦虑，因为焦虑是脑中决策的大 boss。这句讲的真好，说服焦虑能让对手自己说服自己，间接比直接更有效。行为语言大过语言。作者说，焦虑是跷跷板，你的焦虑越小，对手就越大。焦虑造成自尊下降，自尊下降，你在对方心中的心理位阶越低，越低位阶。 越难影响对方，最后声音失去力量。如果你卑微，不一定有用。卑微造成的恻隐之心，只作用于第三方。如果你是想间接说服第三方，才考虑要态度卑微，因为低姿态就算成功，之后再交手也很难再提升位阶。在谈判中，尝试把自己变成一座山，散发难以撼动的气势。说服力来自稳定的自尊。而且要注意的是。 停止给自己错误的暗示，才会展现正确的行为语言，发出正确讯息。你要会留白、等待、散发本该如此的气势，不要主动抓绝对方的需求，让他来找你。主动了解需求，需求只会越来越多，而且变来变去。需求如果主动过来，才会固定来等待你同意。在谈判中，你所提出的次要需求、双赢的让步，会让对手觉得。 原来我还可以要这个，这就跟 Miki 卖东西给赠品的经验一样。如果 Miki 说你要这个还是那个，很多客人都会跟 Miki 讲我全部都要，就是这么让人傻眼。原来跟心理学有关，只有少数人比较没那么贪心。Miki 真心祝福那些不造成别人困扰的好人。好，继续聊这本书，书中提到主动挖掘对方需求。 短期成交率可能上升，但是成交代价也上升，之后成交率会跌回原样，但成交代价无法下降。对啊，就像 Miki 的公司自己跟自己打价格战，最后价格越杀越低，出其用很扯的价格，当然卖很快，再来跌回原样之后，低价状态就回不去了。Miki 在某一本书读到，这就是所谓下猛药、造断崖式的业绩长期下滑。 说回来，这本书作者说，拒绝可以建立价值，千万不要在对手面前提出双赢两个字，这只有在大企业高阶主管彼此建立关系有用。小公司老板说出来，人家会觉得原来你还有空间可以杀。你要让对方觉得他赢了才有用，才会停止攻击。就算可以接受，也要拒绝，至少犹豫一个小时。快拒绝，慢答应。 慢有其不确定性，可以用不确定性抓住对手，不要被礼貌制约。当对方在谈判中发脾气的时候怎么办呢？愤怒与底气有关，你最好沉默无情绪，留白。对方会因为焦虑放大而自动填空。对方越快解释，表示对自己的愤怒越心虚，底气不够，我方就可以更强硬，筹码放更慢。但如果持续愤怒，也可能真的底气够，愤怒真实。 或许只能暂停谈判，或者换人或换方式谈判了。最后，作者提到，主要谈判角色白脸是资讯传递者，决策者黑脸是条件坚持者。要做出坏人不是我，谈判者，受害者不是你，主要谈判者传达同一条船上的概念与句型，这样就能让你在丢出一些严格条件，还有坏消息的时候，对方不至于理智断线。 还有，再好的时段丢消息，也可以达到预防针跟减缓伤害的效果。譬如对方很需要你的时候，这时候给一点坏消息，比起其他时候造成的反弹更小。好啦，以上就是 Miki 阅读这本书的读书心得笔记。当然，里面有很多遗漏与不完整的地方，而 Miki 的转述与理解方式，也不一定是作者的原意。各位三百精英。 如果对这本书有兴趣，一定要找原著来看哦。今天的节目到此结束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